我们刚才等于讲了，经过巴门尼德，西方哲学创立了本体论 ontology， 研究存在者的存在规定。这个存在规定现在被解释为客观思维规定。于是思维和存在是统一的，我们学习哲学总觉得这些命题很奇怪。我们老早就听说过思有同一性，是吧，这样的说法。思有同一，思有如何同一？我们想到思想了，就想到主观意识了。主观意识凭什么说是事物的存在规定？所以我们不要去认为这个思是主观意识，而是客观思想。当然客观思想能够被主观的个人、主观的自我来把握，怎么可能被我们把握？因为我们在语言中，客观思维规定就是语言的基本规定。那么再追问语言如何可能，刚才就有同学跟我讨论，我说不可言说的神秘，因为它和人是同步的，是的，和人的存在是一样古老。说先有人存在了，然后慢慢他有语言了，这不对。他只要没有语言，他就不是人。因为人之为人就是社会，在社会存在之前是什么？兽群，那不叫社会。一旦成为社会了，就成为人了。社会是什么？人与人的关系。人与人的关系，你能把语言拿掉吗？把语言拿掉，还有人与人的关系吗？没有。语言即社会，对吧？语言即社会即人，这是可以画等号的。于是语言等于人，人等于语言，这都可以画等号。但是语言等于思想，这个等号是巴门尼德开始画起来的，现在要突破它，当代本体论研究。所以Gadamer 是吧，是海德格尔的一个杰出的学生，哲学解释学的创立者 Gadamer， 他就讲西方的形而上学思想过早地霸占了对语言的解释，就 metaphysics 或者 ontology 本体论，西方的本体论思想过早地霸占了对语言的解释，把语言的本质规定为什么？思维规定，是吧？什么叫语言？它本质上就是一系列思维规定，这是过早地霸占了对语言的本性的解释。这一个霸占开创了西方思想的基本道路。我们今天不要这样，我们要从这种形而上学或者本体论的霸权当中解放出来。当代思想在思考这个问题，语言的本性仍然是感性的，这是后来的后话啊，不能过早就讲。但是第一步先得理解西方这个本体论什么意思。许多这种霸权，对语言的形而上学解释的霸权，把它褫夺掉。马克思就做过这样的事情。马克思在1844年《经济学哲学手稿》里边说什么？语言是感性的自然界，就是说语言的本质不是客观思维规定，是感性。那是以后的当代的事情了。中国人就从来没把语言什么当成是客观思想的家园，语言本质上就是客观思维规定，这绝不是中国思想。中国思想到
向来的把语言保持为感性本质的理解，保持这种理解。中国人讲文以载道，是吧？那个文是什么？感性文理呀。感性形式，道在哪里？在感性形式当中，文以载道，不是说这个文，这个语言文字里边有客观思维规定，它是感性的，它的本质就是感性的，可语言文字，它载道，艺术也是这样，艺术就是这样，艺术不是客观思维规定，但这里边有真理，在艺术中有真理。那么艺术，你无论是绘画也好，雕塑也好，等等，它都以语言做前提的。一个根本没有进入语言世界的所谓人，他是不可能成为音乐家、雕塑家的、画家的。所以海德格尔把艺术的本质规定为诗 poem， 不是说文学这种特殊的题材可以充当一切艺术的共同的东西。这个诗 poem 在海德格尔那里不仅不是局限于一个特殊的文学题材的意思，而是说一切艺术的本质是诗 poem， 在里边发生着道说，对道的道说。一切艺术创作都是以语言的道说做前提的，即以诗做前提。这个海德格尔，那么我讲这个什么意思呢？就是我们来看西方本体论创立的时候，是把语言规定为、理解为思维规定所在的地方，而思维规定就是存在规定。现在发生革命，当代思想从马克思那里开始，尼采也可以算，然后就走一步步走到存在主义，海德格尔基础本体论。基础本体论就是要颠覆巴蒙尼的开辟的那条道路，这都是后话啊。反正我们现在第一步先要懂明白这个道理，就在语言当中找到了事物存在的规定，事物何以可能存在。我们再看一段黑格尔小逻辑当中的话，要有相当高的教养的人才能够把他的兴趣指向这些逻辑的存在规纯粹规定，对这些逻辑规定加以自在自为的考察。现在我们找到了自在自为者了，那就思维规定，思维规定才是自在自为者。那个感性的河流，那条感性的黄河，它不是自在自为的，它是靠了那个思维规定才成其为黄河的。那么这个思维规定是自在自为的，你对它进行考察，要不要经验上的证据？要不要实验观察的支持？不需要。这是有相当高的教养的人才能够把他的兴趣指向这种逻辑的纯粹规定。这些对这些规定加以自在自为的考察，绝不依赖于经验的考察，不依赖于经验，就这个意思。不依赖于感性证据，你考察他自己，就像几何学考察几何学的关系，几何关系、几何观念，不需要感性证据，对吧？他讨论的是纯粹直观本身，不要经验直观来支持他。反过来，经验直观是靠了纯粹直观才可能的，这我以前讲过了，是吧？同样，在本体论领域当中，情况也是如此。本体论于是这样一门学问，纯粹理性的学问。
是对思维规定可以自在自为的考察，考察的结果是揭示了这个世界存在的基础。好，他说对这些逻辑规定加以自在自为的考察还有一层较深远的意义，即在于我们是从思维的本身去推演出这些思维的规定来，并且就从这些思维规定本身来看他们是否是真的。出路，这个真不是靠经验来支持他真，他自己就是真的，我能看出他真，他只要符合逻辑的推论，他从这个后面一个思维规定要从前面一个思维规定本身推出来，只要推得正确，这后面一个思维规定就是出路真的。你比如说黑格尔自己就这么做了，在逻辑学当中第一个纯粹范畴，纯粹思维的范畴是什么？刚才讲了巴门尼德发现了存在。好，从整个存在里边要推出另一个范畴是什么？非存在，是吧？无。存在和无，有和无，这两个范畴又能推出第三个范畴叫什么？变， change。想得通吗？什么叫变？变就是它既存在又不存在嘛。一个东西倘若在变之中，你说它有吗？有，但它还不纯粹的有，它还是无，所以是变嘛。变结束了以后它有了吧，确定了，那叫现有。现有也可以把它译成什么？定在，它定存在，成功了。德语当中叫 design， sein 是存在了， design 定在，很有意思吧？第一个范畴存在，存在它的对立面无，非存在，存在和无的相互关系是什么？变。如果它已经结束了变，它就不是，这里边再也不包含无了，是吧？那就是定在，达在，那范畴就这样推，它不需要经验世界来支持它，给它感性证据，他自己就是真的，只要每一步思辨的推演没有出错，他就是真的。几何学也是这样研究的，是吧？从公理到定理再到推论，一步一步严密的推下来，推出的结果一定真，不需要观察实验做证据来支持他，不需要，他自在的就是真的。所以黑格尔就这样说了，说了，并且即从这些思维规定的本身来真来看他们是否是真的。我们并不是从外面把他们吸取而来并勉强给予定义，不是从经验世界里边找到然后给他下个定义，不是这样。所以思想了，思想在思想自己，它就足够保证自己的真，这是一切真的基础。感性的真比起这个思想自身的规定的真来说，那个叫不真。巴门尼德说不要听从你的感官走上一条意见的道路，不要听从你的思想走上一条真理的道路，要区分真理和什么意见。我们平时全是意见啊，
来自对经验世界的反应，然后就产生 opinion， 那叫意见，那不叫真理。这巴门尼的最初区分了真理和意见，他凭什么区分的？对现象世界的表达全是 opinion， 全是意见。追问那现象世界的根据、核心、基础的那个思维规定，才通达真理。这就是西方本体论的创立。本体论学说的诞生，当然在巴门尼德之后开创了这条道路，把本体论学说加以完成，那是最初的完成，建立一个体系，那就是柏拉图。巴门尼德是开创了这条道路，他找到了第一个纯粹思维范畴，这条路打开了，但是还没构造一个体系。就如黑格尔在这里讲的，从思维规定本身的推演，做自在自为的考察，形成一个知识体系。这个工作第一个做的人就是柏拉图。柏拉图有许多这个对话录，是吧？巴门尼的诗篇就是他的本体论著作，里边是大量的范畴推演，构造了一个学说，就好像构造了一个几何学，现在又构造了一个第一个本体论体系，那就是柏拉图了。柏拉图为什么在他的学院门口挂一块牌子，上面说不懂几何学的不得入内？它包含的一层意思就是，哲学像几何学一样，不是一门经验学问，而是一门纯粹理性的学问，就是这层意思。你懂不懂纯粹理性的学问，你相信不相信这种学问的存在，你要到几何学去看一看。你知道了几何学了，你就知道人类是有这种学问的。所以欧洲哲学、古希腊哲学到到柏拉图那里，就是以数学为他的榜样，以数学为自己的榜样，哲学要做成像数学那样，纯粹依靠思想自己把真实展现出来，把 truth 展现出来。我们相信不相信这种说法，会不会觉得太荒唐？我们现在讲的 truth 其实都不是 truth， 不是真，而是在现象描述和表达上正确。这科学，比如说我们现在要知道的真是什么，举个例子，比如说朋友是一个概念，这个概念的核心的规定是友谊，是吧？这个友谊是依赖于大量的人与人的关系的概括总结，这一类叫友谊，是不是这样产生了友谊这个真理？不是的，而是说什么，我们因为心中有友谊这样一个 truth 在我们心里，所以我们才能判断我与你的关系是不是朋友，我与他的关系是不是朋友。然后这个实际的事实上的关系如果符合 friendship 这个概念，于是这个关系被称为朋友，对吧？真理乃是事实事物符合概念，而不是概念去符合事物。我们平时想讲真理，就是概念去符合事物，是吧？那就是这个概念合适于表达那个事物的某一个特征，这个概念其实是一个符号，
一个名称罢了。后来英国的近代哲学，英国的近代哲学经验论，经验论当最初的前身是中世纪的唯名论。唯名论就是说嘛，概念其实没有真理的，不是事物的本质，概念只是给事物一个名称。极端的唯名论者甚至主张概念就是空气啊，空气震动了一下，因为我们说了一个词，空气就震动了一下，没有什么东西，那就是非常反柏拉图主义的了。但是我们现在是倒过来，我们先一步步来啊，不要急急忙忙批判柏拉图，批判这个古代的本体论，我们想它的道理。真理在于事物符合概念，而不是概念符合事物，想得通吗？苏格拉底就坚持这个概念的辩证法，就是说人与人之间的关系、社会生活、人生的价值要经过思考才有意义，是吧？未经审视的事的生活是不值得过的，是吧？你怎么审视生活呢？你观察实验，大量的经验总结，这不叫审视生活，这叫描述生活。审视生活就从概念出发来审视。善，什么叫善？什么叫善？并不是大量的观察过许多事例之后总结出这一系列事例有一个共同的特征叫善，不是这样，而是要讨论善之概念本身，它的内涵。讨论清楚了有什么好处，我们就在现实生活中把善实现出来，否则世界上没善。善作为概念规定，乃是我们心中自取的东西，人人都有的。苏格拉底讲，无人没有一个人有意为恶无意为善，没有的。一个罪犯，他也要为自己的罪行做一番辩护的，这种辩护的动机恰好来自对善的执着，是不是这样？所以他还是这个心中有善恶的区分的，它不是从外部吸取而来，它是概念本身的规定。这个概念本身的规定通过思辨把它揭示出来，就能为人类生活奠定基础，为社会世界奠定基础。这就是柏拉图主义以及他的老师苏格拉底的基本想法。为什么要搞那个概念的辩证法？苏格拉底的概念的辩证法就是对辩证法原意就是对话的艺术 Dialectics， 对话的艺术。通过对话，我们把一个不清楚的概念的内涵澄清了，澄清了以后我们就有真理了，有真理了我们就有人的生活了，有人的意义的生活，人的尊严的生活，人的价值的生活就有了。这就是苏格拉底的意思。中国人也这样想，孔子也这样想，要确认那个真理也不是从经验里边拿来，也要讨论那个人这个概念，是吧？但它不是概念的辩证法中逻辑的思维规定的推演，它阐发生命情感的普遍意义，这是孔子的做法，中国思想都这样做，不在思维规定里边，而是在生命情感的普遍性中来揭示真理。人同此心，心同此情。西方人是人同此心，心同此理，那个理是思维规定了。但是总而言之，我们知道人同此心很重要，心同此理很重要，真理在这里边展现。理解了这一点，就理解了本体论学说的意义了，也理解了它的困难，极为艰难这个领域。中国人没有西方式的本体论学说，但中国人有本体论思想，这是毫无疑问的事情，因为中国有道论，
道的学问，它不像 ontology 那样在思维规定里边展开关于真理的纯粹知识，而是在人民生活的体会当中揭示那个道。在中国思想，庄子也罢，老子也罢，孔子也罢，都是从生命感受当中揭示普遍的真理。你去读庄子的著作，就是这个体会，全是生命情感。只是同一个生命情感，你从不同的方面去领会它，儒家的一套领会，道家的一套领会，其对象都是生命情感。西方这个对象是客观思维规定，道就在客观思维规定里边，这就区分所在。我们中国人要去学西方哲学，第一步要学他那个本体论，非常困难，很抽象，我们不习惯这样想道，言说道。那西方人就这样言说道的，他们这样说道。你去看巴门尼的诗篇，就柏拉图的那个巴门尼的诗篇很困难，你不妨就看黑格的逻辑学，他总结了那么多西方历史本体论史上的许多范畴以及他们的关系。你去看的话呢，有一个好处，可以催眠，极其枯燥。但是如果你读出趣味来了，你不得了。就说你把一本几何学书啊读得津津有味，拍案叫绝，兴高采烈啊，那几何学大家有趣啊。谁能够把黑格的逻辑学读得兴高采烈啊，而不是昏昏欲睡啊，那你是黑格主义者，很了不起的哲学家。但是这本书很少有人问津啊，我有时候累的时候也不怕看它，一看就要睡着，这倒真的太枯燥了。它有一些推论是非常牵强的，很困难。那么你就去读它，读那个非常牵强和困难推不过去的那一步的时候，你读到就读成一个马克思了，因为马克思就发现他这里推不过去了啊，蛮有意思的。西方思想哲学就这样一步步走过去。那么下面应该进入第四节，这个哲学导论课还没办法，它不能像一个西方哲学史的课是吧，然后挨部就班讲下去，我开一个头而已，就是说我把本体论的创立交代了，本体论学说的诞生交代了，我底下马上要跨过千年是吧，进入近代，就是说在本体论领域当中发生一次革命，那近代哲学，西方近代本体论诞生。所以第四讲的标题是西方本体论的创立与近代转折，这个近代转折就是讲笛卡尔是西方近代哲学之父，发者啊，西方近代哲学的父亲。当中要跨越那么多年代啊，那么我们就要先谈一个问题，就古代本体论在柏拉图那里首先成为一个体系了，道路是巴门尼的开创的，那在柏拉图那里这个体系就是理念论，是吧？那么柏拉图这个理念论可以说影响了欧洲几千年，对吧？基督教就中世纪啊，是基督教的时代是吧，这个基督教的神学里边就有柏拉图哲学。基督教怎样产生的？古希腊思想和犹太教的结合。所以呢，基督教的理论是神学了，这个神学就有两条道路，后来第一条就是柏拉图的道路，教父哲学都是柏拉图主义来理解这个什么基督教，后来就有亚里士多德主义进来，托马斯阿奎那。所以欧洲古希腊的哲学始终在基督教的神学当中存在着，所以柏拉图的影响之大之大是长远，
但出了问题。出什么问题呢？简单一点说，这个理念世界和现实感性世界之间有一道鸿沟，这是更最大的问题。就是刚才我课间休息和一个同学讨论，就是说柏拉图没解决一个问题啊，这个大我，比如说他也不能叫我，是理念世界客观思维规定的世界，做成一个个理念，然后一个理念世界超越感性世界。那么我们怎么获得理念世界的真理呢？靠灵魂，是的。那么灵魂就是小我了，主体是思维的主体，我们这些思维的主体是小我，之所以能够思维，因为我们进入客观思维规定的世界。就好像唯识中里边讲，我们是莫那色，因为靠了阿赖耶色，是吧，我们才成功为莫那色。莫那色是种子色，是仓库，我们把种子搬进搬出，这就是莫那色所做的工作。我们在思维的时候替天行道，替客观思维行道，客观思想实在是停了。我们在思想，其实是思想在思想，思想我们，啊，是这个道理。我以为我们不要以为我们的思想很了不起，我们这个主观思想之所以有可能成为 thinking， 因为我们进入了客观思维规定。思想正确就是替客观思维行道，行得好，就这个意思。那么这两者的关系呢？主观的小我和客观思维那个客观的理念世界，这两者的关系在柏拉图那里讲不清楚，于是他就用一种神话的痕迹来说了。他的这神话般的说法就是灵魂曾经居住在理念世界里边，后来他投身感性世界以后呢，遗忘了对理念的情景，理念世界的情景，然后由于感性事物的刺激唤醒了他对理念的回忆，是吧。所以认识就是回忆，灵魂对理念世界的回忆，这是柏拉图的回忆说。那么这里边有一个最大的问题是什么？这个现实生活它能不能进步，能不能改善，取决于真理哪一天掉下来还是不掉下来。从那个天上的理念世界里边掉一块真理的陨石下来啊，不知道什么时候掉，掉得早一点，我们人类可以免除一千多年的迷雾啊。你比如说为什么牛顿要在17世纪啊，那个英伦三岛一个晴朗的下午，有一块真理的陨石掉到他的头脑里，那叫万有引力定律。这一块陨石掉得早一点多好啊，在古希腊就掉，一掉掉下来，那个万有引力定律我们就知道了嘛，偏偏要等到17世纪，这实在太晚了啊，很奇怪，这是解释不清楚，对吧？因为柏拉图这样解释真理和现实的关系，于是我们在真理的领域里边，我们就无可奈何。所以基督教的原则就是，人世间这个城市啊，灰尘的城啊，这个城市没什么价值，它只有一份意义，就通向天国的旅途。我们的心灵的眼光要指向天国，我们不关心这个城市，因为这个城市如果让我受苦受难也是正确的，对的，因为我们要赎罪，把罪赎好了，经受末日审判之后进入天国。所以我们对现实世界的改善不再抱有兴趣。欧洲人一轮其旧，在那里天天研究上帝的意思啊，要读圣经，听教会讲真理。就像今天一部分世界啊，就伊斯兰世界，你们到那里去玩过吧？所以柏拉图这个本体论学说啊，我们千万不要以为本体论学说只是哲学当中一个深奥的领域，人类智力的一个最困难的领域之一，在那里搞那种研究，得到智力上的满足。不是，它是一个民族或者若干个民族的安身立命之根本的讨论，讨论出这样一个结果会影响这个文明。所以中世纪欧洲中世纪衰落是不可避免，因为我们人是这样想的，这个世界的所有发生的事情都是上帝意志的结果，人对它无可奈何，无能为力，
这样想问题，这个文化就衰落了，这个文明就一定要死掉。所以到中世纪晚期的时候，欧洲人差不多在文化生命上快死了。中国倒蛮热闹的时候，真的，中国这个文明很好，当时欧洲人在地上爬呢，然后看着天空，是吧，就那样想着天国的事情。后来就要出现拯救，这种拯救会发生在两个基本的领域里边，一个是宗教的领域，一个是哲学的领域，当然也有艺术的领域。首先是文艺复兴起来，要把那个古希腊关于人的理想重新通过艺术的形式领回来，是吧，那是文艺复兴运动。但是它只是一个序言，一个序幕，序幕打开之后，哲学和宗教就起来了。宗教的领域里边马丁路德，哲学的领域里边笛卡尔，开始思考这样一个问题，就是说理念世界根本是柏拉图虚构的，那这世界真实与否我也不知道，我不知道我真理在哪里，它应当是在我内心的一份确信，这份确信我怎么获得它，我可以怀疑一切。笛卡尔开始著名的怀疑了，思想要求一种新的自觉，不再把真理当作一种外部现成的彼岸世界的理念，我接受它，不应当这样，思想应当是它自身明确的清晰的，在我心中包含一种 confirm， 一种确信，我要找到这个东西。笛卡尔是数学家，在哲学的领域里边，我们会发现无休无止的争论，经验哲学最荒唐，到后来啊，中世纪经验哲学讨论一个针尖上能见占多少个天使，一根针尖上面能占多少个天使，这是一个严重的问题，咱们讨论讨论，争论吧，再开个宗教会议，荒唐透顶，是吧，这个文明就不行了。所以笛卡尔认为哲学应当学习数学，数学是从若干个致命性的公理出发，一步步得出它的推论，一个这个真理的体系，你在哲学当中找得到找不到这样的致命性公理。致命性公理就是不证自明的，一说出来大家都会人人认为不可怀疑，是吧，在哲学当中能不能有这样一种公理被找到，于是他就开始努力的寻找，他怀疑一切，我的肉体是不是真实，也许整个是做梦，我活在这个世界上是梦了一场啊，这个理念也是虚假的，我不能保证它是存在的，物质的世界也罢，精神的世界也罢，通通可以怀疑，那么最后不能怀疑的是什么，我在怀疑，这不可怀疑，是吧，最后找到的是我在怀疑这件事情本身不可被怀疑了，有趣啊，怀疑就是思想，就是在行判断，是吧，于是我在怀疑，就我在思想，这件事情不可被怀疑，所以我在，我思故我在，这是西方近代哲学的第一个革命性的命题。由于这个命题出现，西方哲学进入了近代。为什么我思故我在为什么这么重要，听上去一开始只不过是个逻辑上的高明游戏，很高明的逻辑游戏，是吧，我怀疑一切，最后不能怀疑我在怀疑这件事，所以我思故我在。好，我们下一堂课就讲我思故我在。